小王子第七章。第五天，再次感谢那只羊，又向我揭示了小王子生活的另一个秘密。好像思考已久，已经得出结论一样，他开口便问：如果羊吃灌木，它也吃花吗？羊遇到什么就吃什么。也吃有刺的花吗？是啊，有刺的也吃。那刺有什么用呢？我不知道。当时我正忙着拧开卡在发动机中的螺栓，我担心飞机实际的问题更严重，水也快没了，这让我想到了最糟糕的状况。刺有什么用呢？小王子一旦问出一个问题，就从来不会放过。我被卡住的螺栓弄得很生气，便不加思索地回答：刺没有任何好处，那就是花讨厌的地方。哦，但是沉默了一会儿，带着一丝痛苦，他激动地说：我不相信，花很弱小，很淳朴，它只是想方设法保护自己，它以为有了刺就会显得很厉害。我没理他，我当时在想，如果这个螺栓卡住了，我可能得用锤子把它敲掉。小王子再次打扰了我的思绪：那你以为花？没有，我什么也没想，我只是随便说说，我正忙着正经事儿呢。他惊讶地盯着我：正经事？他看着我拿着锤子，手指沾满油污，趴在他认为非常丑陋的机器上。你像大人们一样说话。这让我有些惭愧，他无情地补充道：你把一切都弄混了，都搅和到一起了。他真的很生气，金色的卷发在空中颤动。我去过一个星球，上面住了一个红脸绅士，他从没闻过花香，他从没看过星星，他从未爱过任何人，他除了算账以外什么事也没做过。一整天他都像你一样一遍又一遍地说：我有正经事，我是一个认真的人。这让他傲气十足，他根本就不像一个人，他是个蘑菇。他是个什么？蘑菇。小王子气得脸煞白。几百万年来花一直长刺，几百万年来羊一直都吃花，搞清楚花为什么费那么大的劲儿去长些没有用的刺，难道不是正经事吗？难道羊与花朵之间的战争不重要？没有红脸胖绅士算账更正经更重要吗？假如我的星球上有一朵花，一个全宇宙独一无二的花，一天早晨，一只小羊在什么都不知道的情形下，一口就把花给吃掉了，难道那不重要吗？他的脸又气得发红，继续说：有人爱那朵花，那个千百万颗行星中唯一的一朵花，它足以使他在仰望星空时感到幸福。他对他自己说：我的花就在那里。但是如果羊把那朵花吃掉了，对他来说那就等于所有的星星突然间消失了一样，那不重要吗？他再也说不出一个字，突然开始抽泣起来。夜幕降临，我扔下了我的工具，我在乎锤子、螺栓、口渴和死亡吗？在一颗星球，一颗行星，我的行星，我的地球上，有一个小王子需要安慰。我把他抱在怀里，我轻轻地摇着他，说：你爱的花没有危险，我给你的羊画了个口罩，我给你的玫瑰花画了一个栅栏，
我不知道到底应该说些什么，我感觉自己很笨拙，我不知道应该如何走进他，走进他的内心。眼泪的世界如此神秘。